每天分享精彩生活小妙招，简单实用，围绕在身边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手机充电线坏了先别扔，教你用这个方法修复完比新的还要好用。现在每个人都有智能手机，老年人也配上了自己的智能手机了。手机给我们生活带来了很大的便利，但是经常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手机还好好的，但充电线却断了。刚开始用手机的时候，一天只需要充一次电就够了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就发现手机每天需要充电多次，比如在家或者旅行时，充电线成了必需品。由于各种原因，把充电线折叠放在包里或者家里，经常使用后，充电线的接口容易断裂。一旦断裂，使用这样的充电线给手机充电会有安全隐患，所以建议大家不要使用断裂的充电线。如果充电线断裂不严重，购买一条新的至少要花费几十块钱，太浪费了。那么，如何修复断裂的充电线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今天教大家一个快速修复充电线的办法，让它还能继续使用一段时间。手机的充电器是反复的插在手机上充电，手机用时间久了，根部充电器插头根部就会破裂。相信这个问题大家都遇到过。检查一下里边的线破没破裂，破裂的情况下，也是用绝缘胶布分根的包裹一下，发现没有破裂，就不用绝缘胶布去包裹了。只需要用到写字用的圆珠笔。圆珠笔相信大家家中都会有，把圆珠笔打开，就会看到里边有一个铁丝弹簧了，把弹簧取出来，接着缠在充电器根部电线上，这时一定要耐心找出铁丝的一个头，把一个头卡在充电器的线上，就拿着铁丝去缠绕一下。像铁丝已经缠绕在充电器的充电头上了，再去折一下充电器。大家会看到受力的位置已经不是破裂的这个位置了，铁丝很好的保护破裂的位置，再用家中的绝缘胶布包裹一下。包裹好之后，再去给手机充电，就不会让充电器的根部折断了，是非常方便的。如果不及时维修，换上一根充电线，买一根要几十块钱，非常得不偿失。还记得小时候老奶奶用针线缝补衣物的情景吗？现在这门传统手艺也能用来拯救你的充电线。别不信，一根普通的细线就能为你的充电线披上防护甲，让它更加坚固耐用的。需要准备一根细线，尼龙线都可以。为了增强线的强度和厚度，最好将线对折使用。请找到充电线破损的地方，将对折后的细线紧紧地缠绕在破损处。缠绕的时候要注意，每一圈都要紧密贴合，不要留有空隙，防止线头松动。破损处的中间部分通常比较脆弱，尽量多缠绕几圈，增加厚度和强度。缠绕的方向要保持一致，这样让修复后的充电线更加美观。细线就像是一条条坚韧的绷带，将充电线的伤口紧紧包裹，防止破损进一步扩大。细线还能增加充电线的摩擦力，减少弯折时对内部线芯的损伤。上面两个修理充电器的方法怎么样啊？还不错吧？简单又实用。那么，生活中如何对设备的充电器进行保养和维护呢？以下是常见的方法：一、定期检查外观，定期检查充电器外观是否有破损、裂纹、变形等情况。如果发现外壳有明显损坏，应立即停止使用，以免引发电击或火灾等风险。二、避免过度拉扯，在使用充电器时，避免过度拉扯电线，尤其是充电头部分。过度拉扯可能会导致电线断裂
或内部连接不良，影响充电器的正常工作。3、防止液体进入。充电器是电子设备，因此应避免将其放置在潮湿或有液体的地方。遇到雨水或液体溅湿充电器时，应立即停止使用，并将其彻底晾干后再继续使用。避免过度充电。同样的，过度充电也会对电池造成损害。当电池电量达到 100% 时，应及时拔掉充电器，避免过度充电。避免高温和低温环境。电池的最适工作温度一般在20摄氏度至25摄氏度之间，过高或过低的温度都会影响电池的性能。尽量避免将电池暴露在高温或低温环境中。手机充电器能用多长时间？一般2年。充电器的用的长短时间和它的制作工艺、质量肯定是有很大关系的。一般设计，平均故障间隔时间是2万小时，折合接近2年多。不过时间长短这玩意跟很多因素有关，一般充电器使用长了老化或者温度的原因。一般2年换一个充电器了。正常国产充电器可以使用2年，进口充电器可以使用时间长。充电器最容易损坏的部位就是充电线和充电插口。这2个部分因为频繁和手机接触，并且局部受热的情况比较严重，所以一般1年左右就需要更换充电线。另外，充电器可以使用几年，和充电的频率有直接的关系，使用的越频繁，使用时间越短。在充电时，最佳的做法是保持电池电量在 50% 至 80% 之间，这样可以有效地保护电池和延长其使用时间。不要一边充电还玩手机，玩手机会严重影响充电速度，还会对电池造成额外的压力，导致发热量增加。过度使用手机在充电时还可能导致手机发烫，进而影响电池寿命和安全问题。严重时还会引发电池危险。有些人喜欢在晚上睡觉时把手机充电，但整夜充电可能会对手机电池造成损害。因为随着电池充电状态的不断变化，电池内的化学反应也会不断进行。如果充电时间过长，可能会导致电池过度充电，从而影响电池寿命和安全。整夜充电还存在电池过热的风险，过热的电池可能会引发火灾等安全隐患。我们要尽量用原厂的充电头和线。充电头也叫电源适配器，它的作用主要是把220伏的电压转换成5伏的。所以呢，建议用原装的，不要用外面买的。如果确实不在身边的话，也可以选择5伏1安的，因为不同手机的充电头的电压电流是不一样的，如果混淆使用，就容易产生过载或者传输不稳定等问题，这样呢，会损伤电源芯片，也就大大减少了手机电池的使用寿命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尽量的用原装的充电器，这样在给手机充电的时候也能保证手机的安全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这个视频不仅分享了充电器坏了如何维修，还给大家分享了充电时如何正确使用的方法。如果觉得还不错吧，喜欢的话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